天我要来跟大家分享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简易的弹法，简易的弹唱也会非常的好听哦。好，那如果大家对我的课程或者对我的弹奏方式很感兴趣的话，欢迎来加入我的线上课程，有更多更多更多的技巧可以教你。我们所使用的呢都是属于简谱哦，所以呢当你上了我的课程之后，你对于市场上很多的简谱你拿到你就会弹奏了，你不需要再让老师帮你把左手都写好，就是让你能够活用在很多的歌曲上，所以你不用再把歌曲练得死去活来，然后第二首又要再重新练一次哦。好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呢，今天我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简易的弹法。这首歌曲它最简单的地方在哪里？最简单的地方就是其实像这类的歌型你只要一拍一下它就会很好听，但是一拍一下如果你弹的是很无聊的和弦，基本上听起来还是会很 boring 哦。所以呢我们今天要来介绍这些精致的和弦之外呢，还有它的前奏很特别，它前奏是用吉他分散伴奏的。吉他分散伴奏对一个钢琴手来讲呢，其实是非常不一样的一种弹法哦。因为钢琴的分散伴奏它是长这样子的，它是很有次序的，随着音由低到高或者高到低，反正它就是很有次序的这样子，它就是非常有次序，先由低再到高这样子去伴奏。但是呢吉他不一样，吉他因为构造上的不同，所以在拨弦的时候呢，其实它在拨弦也是很有次序的哦，但是就会造成的那个音阶呢在钢琴上会变成是一上一下的这样子，有没有一上一下，就像这个刻在我心里的名字的前奏一样，然后又再上来哦，然后又再按一个发，你会觉得好像很没有次序的感觉，你会觉得这整个看起来似乎是非常没有次序的，但是我们会尽量在这个没有次序的感觉当中呢去找到它的次序。譬如说一二三小节我就会找到一个固定的次序，譬如说我会把第一个小节 C 我左手只按它的根音，剩下的交给右手按，然后我右手会把我的指法摆好，然后你看我就第一根第五根第一根三四，好，那你看我弹拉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一五一三一四一，即使我来到发的时候我右手往右移一个音一样哦，一五一三一四一，这样子我就解决了前面三小节了。来哦，再试一次哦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指法都一模一样，它就非常好弹。我右手的指法谁先谁在前面谁在后面弹就很清楚，所以其实你弹的三次甚至有时候位置不一样，但是你每一次用的指头都是一模一样的，你根本不用去想那些音了。再一次哦，好，那第四个小节呢通常都会来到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好做法，因为已经来到一个段落了嘛，所以这个地方我就会比较小心一点。好，那在音乐里面呢它的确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另外一个乐器的声音出来，那我们怎么样用钢琴又弹刚刚那个，然后又要弹那个另外一个乐器呢？好，你看我的左手就会上来哦，最起码我的前两小节会这样做，我的右手就可以安心的去弹我要弹的音。然后这个地方音乐里面它就不一样了，就把和弦弹出来就好了，就很好听咯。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，前奏部分呢其实是很简单的，你可以把它这个复杂简单化。再一次哦，
接下来我们就会用弹唱的方式，一拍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是一个 C chord， 但是我很主动会加个让 Re， 为什么？因为主旋律里面有 Re 嘛，那这样我会比较好唱。你看，即使是 B my 7 B my 7是没有 Mi 的，但是我还是会加个 Mi。 好几次我告诉我自己，好，我的右手会主动去弹七和弦，就是这样。你们只要有弹七和弦就可以。如果你不懂七和弦，你可以再去看我另外一支影片，七九和弦如何快速反应这件事情哦。好几次我告诉我自己，七九和弦很好听哦。越想努力赶上光的影，越三和弦，我又弹七九和弦而已。好，这是一个很好听的和弦，一定要记住哦。大部分人会以为是 G7， 越无法抽离而已，大部分会来到 G7， 但是呢我觉得低音比 G7 好听太多了。好，来哦。越听哦，觉得美，刻骨铭心，只有我自己。七和弦听起来是很低调的弹法，好不容易交出真心的勇气，你沉默的回应是善意。34，所以其实有时候如果说沉默的回应，有时候有些歌曲它是直接去到 G7， 但是我不喜欢，即使它直接写 G7， 我还是喜欢先去 Sus4， 好才叫 G7。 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忘记了时间这回事，于是谎言说了一次就一辈子。好，你会发现这个和弦写的好像很让你觉得好像很厉害哦，事实上没有很厉害，它只是 Am I， 然后就一直降半音，再降半音，这样就好了，没有很厉害哦。于是谎言说了一次就一辈子，再继续左手贝斯，再继续降，好，跟世界对峙，觉得连呼吸都是奢侈。如果有下次，我会在，这只有 bass 下去就好了，你右手还是要 D my 哦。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，那个张力是非常好听的哦，所以我想要介绍这个造成的张力，我很喜欢。好，继续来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你藏在尘封的位置，要不是这样哦，你也可以这样一直这样子哦，很简单哦。或者 Am I， 这样下来就变 C chord， 然后就 D on 升 F。 我住在霓虹的城市，我这飞向天空向天堂的地址，你可以翱翔，可是我只能停止。左手要弹尽量加九音。好，有很多人在弹钢琴的时候会很担心两只手打架的问题，不需要害怕打架，反正就是刚好左手弹得到，右手没办法，他可能要同时弹一个音，就交给左手弹也没关系啊。再一次哦，太靠近不用担心打架哦。你看这个我的时候就是很自动来补主旋律了。好的，加和声，然后就来了。寻找你，茫茫人海，却又想起你。
慢慢弹慢慢唱就好了。好不容易离开思念的轨迹，回忆将我联系到过去，如果你们对这些和弦真的很不明白为什么我要这样弹的话，记得去买我的书，我的书就有专门在介绍这些和弦为什么要这样弹，而且如何快速的反应，不是只有让你了解乐理而已哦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觉得我的左手为什么那个贝斯音是怎么回事，去买我的书就知道了。如果有下次，我会再爱一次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你藏在尘封的位置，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，我就在想你的城市，这飞向天空的钥匙，你继续翱翔，还有我为你坚持。就弹一般的分散就好了，这个分散大家应该觉得很简单吧，就是瞬间贝斯，好，就所谓的那种万用和弦的感觉。刻在我心底的这个很简单，这个我们完全不用弹。希望让这世界静止，想念才不会变得奢侈。如果你希望让你的和弦按下去听起来不会那么重的话，你最好右手就不要弹根音了，好，就弹七和弦就好了。希望让这世界静止，想念才不会变得奢侈，如果有下次，然后呢 Fm6 Minor 就小三加上六度音，就这样。那我要怎么弹？我可以这样弹，我也可以这样弹、哦、有下次，我会再爱一次。七和弦超好听的，会让你的一拍一下听起来比较升级的感觉。就是这样子而已啊，很简单吧，主要就是和弦还是要漂亮，还是要好听，整个就会不一样了。 OK， 好，刻在我心里的名字，我们这次的简易的弹唱就可以好好听的教学就到这里咯。这样的分享希望对大家呢有亮起来的感觉，有眼睛为之一亮的感觉。好，如果大家希望我再分享不一样的歌曲的话，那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哦。如果那首歌真的非常好听，我就会再介绍给大家。好，那不要忘记哦，要订阅我的频道，而且要打开你的小铃铛，这样每一次我的分享你们才能够在第一个时间收到讯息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次影片见咯，拜拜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你藏在尘封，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，我就